我们这里买那小孩嘛，给他点。我让我老婆给他点。哎，扎头的嘛。嗨，大家好，我是小胖，我现在在东南亚老挝。大家好，我是阿水。我老婆她一直咳嗽，我也害怕。这2天也不知道洗凉水早起的，咳嗽干嘛的。我今天带她去蒙塞大医院里去做个 CD 啊，再去看一下去。看是感冒了还是肺结核还是复发了。严重的话，我就把她送回家了，送回国了。这里也不好待，这里事情也比较多。哎呀，其他事情又不能说，反正也没法搞的了，在这里难弄的了。现在我们去蒙塞嘛，我在那边河里面的水涨了，桥不能过，我绕路绕一下吧。村里面这个可以过，还有第2个桥嘛，那个有第2个桥那个不能过嘛，绕别的地方了。现在我们堂哥那里拿一点现金，拿这里换点现金嘛，给他换点现金。我老婆在问啊，那边那个桥下面那个桥能不能过嘛？他是别的村子里嘛，盖房子。可以，我堂哥说去拐个路，他这个说往哪里到这里。到哪里啊？不能走那里是吧？像我们去嘛，去到看看这个，这个看见小了是吧？水刚下去啊，昨天晚上。满满的，如果今天有太阳的话，也下来的水也不大，估计到第2个小的水挺大的。到半路了，还有这车我们路比较小，怎么办？让他开来这里也行，他车有点高，我们车太低了。这个都是老板盖的西香蕉的，挺大又凉快，马上就不能在这里洗。我们去地里干活去了，路比较麻烦。我的拖鞋有没有在这里？你睡觉不？现在快到大路了。现在走到我老乡这个芒果地了，芒果地问一下我这老乡他们这边要不要，给他们放点嘛，放点让他们卖。路上他们过路的过来看有在买鞋了，他过来看我在卖鞋嘛。女孩子好看。女的好看，男的少。我跟老爷拿2说，这男的少了。他家哪里的？蒙边的。这个卖芒果这个老挝人啊，要了30、45、50，要60双鞋嘛。他在挑嘛，要60双，正好路过这里嘛，问他要不要，他要60双。拖拉机，总共60双嘛，60双。现在我们到这医院了，医院等一下去给我老婆拍个 CD 啊，检查一下，看到底什么原因嘛。昨天都开始慢慢的咳嗽，害怕的啦。我害怕的，老是复发了，我害怕。应该洗冷水澡洗的了，这边还没我家热呢，应该洗冷水澡洗的。那个肺受寒了嘛，又在这里咳，吓人的了，他也不听的了，老是吃烧烤还。量量身高啊，这里1.6米，我量一下。不用，掉了。
多少？1.4米，1.49米啊？怎么高了一点还？怎么又高了一点？ถ้าฝั่งยักฝั่งนี้หมอเสียนจะมาแทนถ้าว่าไหนมือสิเข้ามามันมือจริงมาที่มาให้เพราะว่า片子拍好了，也不知道怎么弄啊，到明天吧。现在下午没有医生啊，我在这里住一天，明天吧，明天。不行的话，要是复发了，我就把我老婆送回国了。我们今天又来这个医院嘛，昨天医生不在，现在来医院再看看吧，打针嘛，他老是咳嗽。今天又检查了一下，昨天检查 CD 啊，我要发到国内也让医生看了，这边医生也看了，他那个肺结核不是肺结核引起的，他那个病灶现在慢慢恢复啊，不大了应该，他喉咙痛啊，检查了血，今天又检查了血，医生说是支气管炎，在这里打针，开了5天的药，等一下就回去了，害怕嘛。害怕的很啊，万一复发了，难看的很呀。国内的也问了，他说没事的，没事，2个人都。是我快好了，他拿那冰丢。不是的。我血好是吧？血没有事的，血跟他都没有事的。什么都行是吧？什么都好。就你洗凉水澡嘛，凉水澡他搞的。吃东西嘛，还有吃烧烤吃的，发炎了，支气管炎说。以后烤肉不能吃的。不能吃的。是今天早上我还没起来，爸给我打了2次，我太困了，我没有接。我爸给打钱了，给你多少钱吧？然后我老婆生病嘛，我爸转了5000块钱，他害怕复发嘛。没事的，没爸，你事。不能看到视频，谢谢爸。可以看见的了。谢谢爸，爱你爱你。现在盐水挂好了，我去拿车，回去了要下雨啊，带了5天的药，他说医生说没事，可以回家吃点药，如果不好了再过来打针吧。我又来到蒙塞这个仓库里啊，拿快递啊，我以前买的快递嘛。走！这狗子呀，我这种子啊，老板不在，还有快递啊，在他车上，我在这里等他，他去老仓库去搬仓库嘛，搬到这边。这，你上车上去，咬你。买的好些青菜种子，啥都有，反正是青菜种子啊，还有啥都有，瓜种子、青菜种子。今年看怎么样吧？今年我好好种。哎，还有种的东西了。去年种的西瓜没吃上，今年我好好种啊！去年那是瞎弄的了。我在家里边，我妈给我老婆呢种那个甜瓜，长熟了嘛，甜瓜吃上了。我试一下，看老婆种甜瓜能不能种成啊？还买的那个育苗盆，那个塑料板吧，100的，我买了10来板嘛。现在在等那个东西。哪个托盘？这个是托盘啊。这是育种的托盘。这几个小伙子给我撕快递单号了。撕下来算账了，给老板。买点东西吧，买点花生，还有玉米。熟了没有？啊，一袋1万老币，2块多，2块8、2块9吧，3块钱左右。木耳、蘑菇，这红的可以吃啊，这红的我感觉红菇啊，是不是红菇啊？好的。啊。
7万。哎，黄鳝。要点鸡蛋怎么卖的？问呢？土鸡蛋。有小有大。这土鸡蛋嘛，啊，小的很。คือมีน้อยอ่ะ一个5000啊。贵不贵？哎也不便宜的，一个5000，这些小鸡蛋小的很的了，一个。不要，太贵了。买点这个野菜嘛，多少钱？一个5000，一个，啊，ตัวนี้กับตัวลุงนี่。也卖的不贵的了，5000。这小孩啊很小，他都在路边上卖东西了。前面那小孩还在那里吗？再去买点黄瓜嘛。扎头都给他，你看头发都没有东西扎。哎，一人给他3个嘛，3个，2个。太多了。啊。还有。给他吗？买的便宜的嘛，我买了很多，我义乌买的嘛，买了很多，高兴。啥东西啊？哎，这虫啊！ตำเจียวนี่这啥虫啊？ขวกินอันนี้กอง跟臭虫一样，臭虫，小虫虫。辣椒买点。哎，我买点这东西，25000一个。这老挝人他们在种田嘛，当地的，现在开始种糯米了，水稻。这是回我老挝村子的路上，路上还比较远了，应该还有70-80公里的。都是亲戚，一个村子里啊，邻居亲戚帮亲戚的。这边地看着这一块也有几百亩地嘛。回来了，终于回来了，没有事。我也害怕的很，怕我老婆到时候她复发了都难看嘛。没事的，昨天去的，今天再回来。买的东西嘛，我路上买一些这竹笋还有菜。不回来没有菜吃的了。回来没有电，我去山上嘛，去山上剪视频干嘛的？这没有电也没办法。嘿嘿。